防怎么撒？这还真不会撒。小心！一、二、三。这是什么？虎哥，你只做到了把网子扔到水里，但是它没有打开。虎哥把网撒出去之后，莹姐划那个船一直在原地转圈，最后网子把我们船包住，捕到了自己。划了半天以后，一直在原地打转，所以后来我就想，哎，要不然让安虎试试。结果安虎一试，毕竟是男孩，一试他就马上就找到那个划船桨的那个感觉了。好。至少我逃离漩涡了，我已经差不多掌握他们了。收一下网。啊？渔网在那儿，对对。对，我把它插到那个上面了。对，你收一下看看有没有鱼。小心的收啊。这怎么收？就这么拽拽上来吗？对啊。有吗？没感觉到有鱼。哈哈哈哈，这里没有鱼。这里没有鱼，这里没有鱼。哎，我们有点束手无策了。好嘞，没有鱼。这里没有鱼。什么时候吃饭？